其实新闻台也应该每一个广告时段都播一下安妮怎么了。今年的这个疾管的这个影片拍得非常好，疾病管制署的影片，其实这个影片也很值得一直播一直播，播到你不看都不行，然后不小心就知道，哎，就知道一些小细节嘛。好，那到了全民的部分呢，你们有得到什么反馈吗？其实全民的部分我觉得会比较跟着时事去走，因为像之前小鬼的事件的时候其实还蛮特别，我们平均一天大概是1000个人的使用量，在小鬼那个阵子大概一天都是2万、3万左右的使用量，非常大。那当然民众的部分就需要有一个议题去带他，但是我们把这个东西准备好了，当这个议题来的时候，对，这些人就会去学这件东西，他们就可以找得到，对，找到这个东西。那我们有这个教材等于是让他们可以更容易的在网络上获取这种低门槛的专业知识，对，等于是防范未来啦，对啊，就让自己的知识水平再提升了一点点这样子。对啊，其实有时候名人的离开也是除了遗憾之外，也带来一些效应哈，就大家更重视某一些疾病或是生理的状态，没有错。对，这个时候就需要你们这些已经准备好的人。